好，来继续在地人在地情来看云林北港的牛鱼市集，因为疫情已经休市2个月，总算伫昨重新来开幕，是来实施着更严格防疫的措施。开市的第一天，来摆打位的只有6成左右，摊商讲会当阁开始趁钱，真欢喜。 老这台北港牛鱼，啥物物件拢有咧卖，包括二手商品、肉、购菜、南北杂货。不过，拢因为防疫暂停2个月，总算伫昨重新开门，互大家拢感觉真欢喜。当然很高兴啊，因为毕竟看到大家都可以走到户外来了，就是代表说我们在这一方面有一点打胜仗了。重新开放，北港牛鱼管委会嘛实施一个出入口的管制，阁有实联制。开市头一天，干那6成排打，不过嘛吸引真侪民众来。差不多前面的差不多位置都有600多摊了。今天还好啊，今天人很多啊，都了将近了2000多人都进来了。 北港牛鱼每3天一次，伫北港溪河川地嘛是开放的空间，占地大约1公顷。照中央人流管制标准，会使有1700人。是真侪人会来这找宝和买物件的所在，会使加一个所在，互大家来行打。偌久无做生意啊哈？2个月，2个多月。你做偌个？系2个月。哦，安尼免怎哈？嘛无法度啊。 北港牛鱼早期是牛交易的所在，加上宗教信仰嘛愈来愈大，民众拢会来这买物件。是全台湾敢若剩3个牛鱼之一。虽然即马已经无牛咧做交易，不过嘛变做真有特色的市集。